他胳膊。我要给他脱了衣服做手术，你们都出去。出去！哎，你留下。啊？不太好吧？有什么好不好？我现在需要一个帮手，你想耽误时间让他死吗？哎呀，走！他怎么样？能救我吗？干嘛？给小姐送吃的。你总算来了。龙爷知道了，肯定会怪罪我的。没事，包在我身上。小姐，你为什么那么着急出去啊？我越想越不对劲，那狐狸精受了伤，那小子肯定会对她好，这一来二往的，肯定会出事的。盛楠，最近义父心很烦，龙山也是危机重重，你能不能就不要再给他老人家添麻烦了？算我求你。二哥，你要是再拦着我，可就别怪我不认你了。顾豆，走。你醒啦？你刚做完手术，少说话，你需要好好静养。是你救了我，谢谢。我是医生，救死扶伤是我的天职。况且，你真正要感谢的那个人，不是我，是何云峰请你来的。算是请吧。也替我谢谢他。待会儿还是你自己谢谢他吧，我想他更愿听你说。你们认识？为了救你们，死的那个老太太，就是我娘。什么？哎，你别动，伤口还没愈合呢。别动。你是郑国忠的妹妹。郑小姐，你听我说，对不起。
都是因为我。你娘，她是为了你哥和贺云峰才。对不起。原来是这样啊！司令，我搜遍了整个紫西城，也没有大小姐的消息。就算是绑票，也该来要价了。有消息吗？医院的药房门被撬开了，丢失了一些药材，还有医疗器械。我查过了，全都是治枪伤的药。是被绑去治疗枪伤了？谁会这么大胆子？中了枪又不敢正大光明的去医院，除了土匪和地下党，还有谁见不得光？难道小曼在狼隼山？我能问你个问题吗？你问。你是不是共产党？那就是了。好吧，我相信你说的。我在学校的时候就参加了反饥饿、反内战的游行，我对共产党的主张和想法十分的赞同。是吗？那太好了。你知道吗？现在全国的革命形势越来越有利，黎明很快就会到来了。知道你是共产党，真高兴。本来还以为……哎，对了，初九哥要是知道你醒了，一定也很高兴。我去帮你叫他啊。初九哥就是贺云峰啊，他原名叫贺初九，10岁起就在我们家当猎户，我们啊是一起长大的。你等着啊。学生游行的事怎么样了？还是闹得很凶。我们得到情报，他们明天会到县政府和我们兵团司令部静坐示威。正想请示您是抓还是不抓？抓什么抓呀？都是些孩子，尽量安抚吧。是。你去跟马金彪说一下，让他给那个郎秀才捎句话，我要请他吃饭。是。初九哥，小曼，醒了吗？醒了。幸亏有你。司令，那你们聊，有事叫我。我把你的酒楼灭了，你还能来，说明你是一个顾大局、识大体的人。成大事者，不图一己之欲，不因诛一人灭一族而动容，不为掘一墓断一情而惜怜。人所思，以行大义。都说你是一个大明白，果然是知时务者为俊杰，良苦用心，上天可见。只是可惜呀，你那些兄弟并不能体会。
大丈夫做事，但求问心无愧。那你应该知道，我今天叫你来做什么？我是来谈条件的。好，打开天窗说亮话。你把人交给我，我把光源酒楼还给你。紫溪城里的产业，你想要多少就拿多少。我要只为了自己，凭我这身本事，也用不着这么大费周章了。还有条件，说。放过山上所有的兄弟，给他们条活路。如果您还念恩的话，那就每人分上几亩良田，让他们有个依靠，过上好日子。成交。吃饭吧。嘿嘿，尝尝我亲手为你炖的啊！狼耸山人人爱，无敌酸山小野猪后腿粥。怎么了？谢谢你。哎，你谢什么呀？我这答应过谢医师，不，谢同志。这叫什么？狼耸山人人爱，无敌酸山小野猪后腿粥。这么长的名字啊！长长久久。我也真是看不出来，大老粗还会做菜呢。菜谈不上，哎，但你要说这野味儿，方圆几百里那全子溪的厨子都想跟我学，那要能吃上一回我做的，那真是你的大福气。来，我帮你。不用了，我自己来，这样不好。有什么好不好的？你别忘了，你现在还是我贺云凤家寨夫人。来，你说什么呢？不许跟我开这种玩笑。不开不开。味儿还行啊。哎，对了，那天你一口一个死土匪的，不是在骂我吧？怎么？你还真是在骂我呀？我不想跟你谈这件事情，你走吧。你来了，我给他送晚饭，麻烦你了。这东西不能给他喝，他刚做完手术，要吃清淡的，这些都是发的，会影响他伤口愈合。是吗？对，那你别喝了。啊，对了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陈子墨，哎，这就是郑小曼，就是他给你动的手术。我们已经认识了。啊，是吗？是吗？那行，那你们聊会儿，我自己发了。这是毛主席的文章，你看过？嗯，在长沙的时候，我们一些学生就会组织起来学习他的著作。我们还会组织学生游行、工人罢工、商人罢市，用我们的方式反对国民党的腐朽统治。他说的太有道理了，给人以希望。尤其是这一段，不但要把一个政治上受压迫、经济上受剥削的中国，变为一个政治上自由和经济上繁荣的中国，而且要把一个被旧文化统治、因而愚昧落后的中国，变为一个被新文化统治、因而文明先进的中国。一句话，我们要建立一个新中国。新中国，那旧的怎么办？小曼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利用你的身份发挥作用，为新中国的建立做出特殊的贡献？你的意思是，让我策反我哥？他要能拉得回来，他就不叫郑国忠了。据我们的了解，你哥在本质上并不是坏人，也有着一腔爱国的抱负，只是他选择了一条错误的道路，一条走不通的死路。渡江战役马上就要打响了，全国的解放也指日可待。小曼，如果你能想出办法说服你哥，让他看清时势，站在人民的阵营里，不但为人民立了功，也挽救了你哥哥。如果我哥真的投诚，他会安全吗？当然。子墨姐，你放心，为了子熙的老百姓，
为了我哥，我一定会尽力的。哟，大小姐，你怎么又来了呀？什么叫又来了？你个臭头，脑袋让驴给踢了是吧？是。我想什么时候来就什么时候来，这是我家。你家？我跟你们说过多少遍了，我现在是你们狼索山的压寨夫人，你们得管我叫嫂子。哦，嫂子，哎呀，弟兄们一时叫不习惯。行了，别跟我瞎扯了。你们大当家的呢？在里边，和那个女共产党卿卿我我。嫂子，这事你还真得管管。你怎么就那么坏呀？啊，我。初九哥，事情我都知道了，我错怪你了。娘的死跟我脱不了关系的。那是个意外，我哥怪你，是怪你帮共产党。不管是帮谁吧，娘是因为我才出的事儿。你个没脸没皮的，这又是谁啊？啊！你不当土匪还真是屈才了啊！你怎么来了？你就是个偷心贼，偷了我的还不算，你惦记多少呢？我求你了，你别再捣乱了，行不行？谁会偷你的心呀？那么不会做买卖。你去茅房跟着。你要走啊？我哥那什么苗，臭娘们儿，你欠抽是吧？啊！你知道我刚才打的那针是什么吗？你给我打的是什么？你给我打的是什么？说！狂犬病病毒。不打了。嗨，那是我吓唬你们的，那个针管里啊，根本就是空的。我这快发作，你怎么让他走了呀？发作了啊？那就等死吧。奶奶的，是个诈！哎，
希望了，给你。这个干什么用啊？里边装冲天猴啊！你上山想找我的时候，你就点它。真好玩，和我们小时候一样。我送你下山。回来了也不跟我说一声，嗯？我给人看病去了。喝点汤。嗯。上狼丛山了。哥，什么都瞒不过你啊。我是被绑架了，可是我能理解。见到何楚九了？见了。还有那个女匪，她伤得很重。我是医生，我不能见死不救。他们没为难你啊？哥，你说什么呢？我上山是去救人的。那女匪的病情严重吗？危险期过了。楚九哥也没什么心思理我。山上不好玩，我就回来了。其实娘走这个事儿，后来我想想啊，双方都有责任，哥也是职责在身。我是真没想到后来。这个我问过，楚九哥什么都没说，心思啊，都在那个女匪身上了。哥，让你担心了。吃饭吧，啊，明天好好上班，把这些事儿都忘了，啊。哎，是弟妹来了。二当家的，哎，何云峰呢？哎呀，他唧唧歪歪的，不说姑奶奶自己找去。别找了，大当家的不在寨子里。进城了？不是，刚刚带着小刀和臭头兵进老林子里打猎去了。打猎？对。小姐在这儿呢，打猎怎么不叫小姐一块儿去啊？还不是因为那个姓陈的，大当家的，看他大伤初愈，病殃殃的，心里边这不是怜香惜玉嘛，就非要进山打个野猪给他补身子。弟妹，您是狼耸山的压寨夫人，您也劝劝大当家的，为个外人不值当。二当家的，我问你，我到底哪里做的不好？贺云峰心里怎么就装不下我？大小姐，您多想了，我和寨子里的兄弟一直把您当压寨夫人敬着。依我看，问题不在您，还是出在陈子墨那个小妖精的身上。这帮祸害，口口声声说要走，反倒越住越舒坦了。谁说不是呢？寨子里的兄弟也都是怨声载道啊！要说本来日子过得好好的，他们过来一搅和，全毁了。我没少劝过大当家的，他全当耳旁风不听。我一定要把他们赶走，要不然寨子里有鬼，永远没好日子过。大小姐，有您这句话，全山寨的兄弟都有救了。其实啊，大当家的也是好面子的人，他答应过别人的事儿不好变卦，所以有些决定咱不能等大当家的做，得咱们做。你的意思是，把他交给姓郑的？大小姐，您误会了，我哪有那胆儿啊？就是把他们送走。怎么送？我在城里的时候和一支商队混得很熟，看我这薄面，再施点银子，他们答应让这帮人呢扮成伙计跟他们走。那还等什么呀？赶紧送他们滚蛋！狼耸山围得铁桶似的，怎么走啊？大小姐，您
是龙山的人来去自由，这事儿少了您还真干不成。好，我干，就当替你们当家的做个决定。对不起，贺当家的没回来，我不能跟你走。今天来不是来跟你商量的，就是通知你，你走也得走，不走也得走。大小姐，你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替姓贺的关起门来送客。大小姐，我对贺元丰没有感情，也绝不会嫁给他。你真的没有必要这样做。好啊，你不是就要离开子熙吗？既然你没那个意思，我带你走。来人，绑起来！你就那么有把握能送我们走？废话，姑奶奶一个唾沫一个钉。走吧。大小姐，您这是干嘛呀？干嘛？送客。不是，等当家的回来跟我要人怎么办？你就说人我带走了，出了事我担着。上路。走。人呢？哪有什么商队啊？小姐，刚才过关卡也没见有人，不会有诈吧？龙小姐，我们还是不要伤了和气。就你这些人，想救他们不可能。回去吧。小姐，我们还是先撤吧，他们人太多了。再怎么样也不能让他死在我的手上。龙小姐，不要不识抬举，得罪了郑司令，龙山上一个也剩不下。小姐，我们还是先回去通知姑爷搬救兵吧。走吧，小姐。再走。大军，哎，贺云峰肯定知道信儿了，会来劫人。这小子诡计多端的，你要让弟兄们当心点。是。小心！走这边，快点，快点！司令，前边应该还有很多陷阱。时间这么紧，他哪来得及挖这么多陷阱啊？走，快点！奶奶的，这郑国忠真不一般啊！那得怎么办？撤，让臭头收拾他们。走。
你们中了老子的埋伏，识相啊，就把人给我放了。要不然，老子拿大炮轰你们！让大家站直了，继续前进。司令，假大炮就给唬住了。他们的大炮都是假的，全都挺直了腰杆，给我继续前进。谁再趴着，我就毙了谁。地上不灵，撤！司令，过了这儿就是城门口了。喝出酒，也就这点本事。带走，走。怎么回事？大白天的睡什么觉？是，开门。是。把这几个人给我看紧了，今天晚上司令要亲自审问，出了问题我毙了你。是。陈子墨同志，大脸还是落我手里了。你怎么？郑国忠怎么也不会想到，我会在他老窝等着他。小道。冷静。
是共党，把他们抓起来！快许动！看是你们的枪快还是我的枪快？干得漂亮，龙妹子，过来。走。都别动！谁再上前，老子开枪打死这女的，信不信？快回去报告，别让他们跑了。我看谁敢跑！保着，别动！宇哥，带他们出了巷子往左拐，快！是，跟我走，快！别动！司机小心！能追上我，我把人还你们。把城门封了，没有我的命令，谁也不许出去。去正门。是。怎么回事？还耗着呢。再不放我们走，我们可去开枪了。国军兄弟们，哎，你们自己好好想想啊！我身边这个女人是一般人吗？她是你们郑司令，是郑司令的心头肉。我兄弟手里这杆破枪要是走了火，你们司令灌醉下来，你们脑袋都得搬家。如果现在放了我们，你们顶多是一顿军棍。你们自己好好想想，放不放？郑司令有令，所有人不得出城。我劝你还是把人质交出来，乖乖投降吧。奶奶的，一群油盐不进的！小唐，炸药包。炸药包？解开。绑上。好，那既然这样，就别怪我贺云峰心狠手辣了。礼炮一响，好戏登场，一起上路。有事儿来了，司令，别管我，抓他们！贺楚九，吓唬谁呀？我知道你下不去手。郑司令，我贺云峰当了那么多年职业土匪，我杀人从来不眨眼。你也别在这儿充面子了，把我们都放了，对大家都好。是你在充面子吧？你从来不滥杀无辜，不杀女人，这2点他可都占了。你别拿我当你啊！我。